发发，你能说说为什么你的微博名字叫 Wild 小德吗？微博是我开了一个小德的微博，就是小猫咪的微博，天天在上面晒猫。是 Wild 小德，不是小德 Wild。为什么不是小德 Wild 呢？最开始叫小德 Wild， 这个其实已经说过了，不过你们不知道，我就有些同学不知道，我再说一遍。最开始我这个账号叫小德 Wild， 但是这个账号被限流了。就是别人看不到我这个账号，除了关注了点进来才能知道我这个账号，如果直接搜搜不到。不是被封了，哎呀，你们这些想法真的很肤浅。就是后来我就找了微博那边相关的人，说我这个号为什么被限流了，叫小德 Wild 嘛。后来他们查来查去，他说你这个号是没问题的，他是之所以限流是因为你这个名字是个敏感词，小德 Wild 里面有一个德 W，DW 就是好像说德国有一个反华媒体，天天报道我们这边不想他报道的事情，不，天天抹黑我们。所以呢，你他里面叫小德 Wild 德 W，DW 有一个德国的媒体很坏很坏的，叫什么德国之声还是什么，忘了啊，我也不了解。所以你相关的就会被限流。你们不知道吗？我以前讲过呀。好吧，可能已经那时候你们不在现场。就是这个原因，后来我把名字改成了 Wild 小德 ，Wild 前置。德国之声为什么是 DW？ 这简写就是这样啊。有些东西不是做媒体的，或者说不是当事人的话，你很难去了解这么细。为啥反过来就行？反过来就你就不触发它的关键词了呀？哎呀，伸个懒腰。这个关键词没想到啊，没想到多了，再讲下去就要触摸了。DW 是一个手表品牌，确实，他应该现在很后悔吧。